个综合练习题的，直接就是寻找参照哈，这里面，那寻找参照里面的这个题目的最，这一题，第一个哈，我想你们就是把这个第一列一直到第二十列，这个是20个人的那个血型分析嘛，那按右键，把它列高变成80哈，啊，按确定，那让它高一点点。第二个的话，把这边的字哦，把它改成9号字就好了哈，不要太大。OK， 那再来按右键哦，这个储存的格式地方，因为将来放进去的字哈，会要折行，所以要折行的话哈，先做一下好了。对齐方式这边自动换列嘛，要打勾，因为如果你不打勾，会变成一行，单行一直到最右边，所以这边要自动换列按确定。好啊，做完之后的话，我们等一下再完成血型分析。在做血型分析之前，这边有年龄啊，不过这年龄应该前面大家都有做过了，应该还记得吧？怎么呢 ？Dadif 还记得吧？哈 ，Dadif 刮胡，他的生日逗点加一个什么？跟今天相比，这边打个 today 小刮胡逗点，比什么呢？比 y 就是他的岁数，哈，按打勾就可以。所以特别重要 ，Dadif 我讲过哈。不能够用插入函数，因为它不在插入函数的清单里面。OK， 按打勾，所以前面的生日加 today 加一个 y， 打勾 ，OK， 然后生日部分就算出来，这比较简单。第二个是说我的血型分析，我希望去找到什么？它如果是 B 型的话，就帮我查什么呢？查血型里面 B 型的，因为查我讲过了，一定会是查第一列或第一栏。那 V 的函数的话，是栏位名称在上面，用 V 六函数。那如果在左边用 V 六函数，用 H 了哈。那查到 B 栏，帮我把这一栏的资，这一栏 B 栏的资料跟 C 栏的资料抓回去，并且在前面加一个什么？加一个 star 的符号，好。那加一个 star 符号中间，如果要再换行怎么办？我们先逐步来看哈。所以我们要查，有没有放这里？插入函数，先看一下哈。前面有个星号，所以我们来看插入里面有没有一个符号，符号里面有没有插入符号里面有没有星号？基本上哈，各位可以找一下，印象中大概就是在往下一点点，这边就有星号了，有没有？所以你可以在插入函数的移到最上面，再往下卷个大概1、2、3、4、5、6、7、8下就看到了。好，在这里，那你可以看插入。就会有一个这个特殊符号，它实际上也是一个字元，那我们可以插入 ，OK， 按一个关闭，那各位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星号就出来了，那我们可以先在这边先按个等号，它是一个字元，所以呢一样要用什么呢？双引号把它夹住，再来的话 ，and 串接什么呢？串接一个 video 函数，所以呢等于一个星号之后有没有？那第二次要再使用 video 函数，记得不要按这里哦，按插入函数这个会被盖掉，所以点前面的地方找到 video 函数，它会帮我把这个函数加到后面哦，这是一个技巧，不然的话你可能又要重来了哈。那查的值是什么呢？查的值是这个，是它的血型 table array 的话哈，特别注意哦，因为这个地方已经帮你建好了那个血型的那一个对照表，所以你只要按一个 F3。就会有个血型了，那这个血型已经建好了，你不用建啊，因为你把对照表选起来，第一个名称叫血型就可以了，按 F3 啊，血型。那要查回来的是哪一栏呢？因为我要查回来是第二栏的资料。比对的方式的话，因为 ABOAB 嘛哈，不会有第五种了，所以这个地方的话，我们用完全比对，输入0，因为它一定会找到一模一样的。零之后会找到什么？充满感情的行动家，有没有？B 型的人通常应该是，好像比较是直觉的了哈。B 型的人哈 ，OK， 按确定，好就出来了。再来的话呢哈，后面还要再查第三栏，所以其实有个比较聪明的做法是吧？把前面的公式怎么样 ？Ctrl+C， 在后面加一个 and 符号贴上去，改一下什么？查回来的本来查第三栏。改成什么？查回第二栏改成第三栏，这样子的话呢，我们来试看哦。本来查回来是那个评价啊，分析也一起查。OK， 打勾。有没有发现这个时候呢？这个是
它的评价分析就过来了。不过呢，对齐方式改一下，常用里面的什么呢？我们干脆靠左对齐好了，这样会比较正常。那做完之后的话，你会发现，有没有？就帮我自动把它抓回来了。所以你点两下，底下也一样全部过来。但是哈，感觉好像还是有点不够完美。为什么呢？因为评价后面我希望呢换行一下。那换行呢哈？如果你在早期的话，你可能要怎么做呢？可能像 Ctrl Shift 向下，然后你要怎么样 Ctrl C， 再选择性贴上，把它贴回去，只有值，按确定，你会发现只有值哦。啊，可能你就在这边点两下，好像 Auto 加 Enter 嘛，有没有 ？Alt 加 Enter 就可以换行，但是你还要再怎么一个一个做啊，20个你要做20次啊。如果说你今天不要用这种方式，因为这个是早期做法，贴回去变成值才 Auto 加 Enter。 那如果说你今天你希望以后下一次不要用 Auto 加 Enter， 而是怎么样，而是直接在函数里面呢作业好把它 back 一下， Ctrl Z 一下还原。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在这个中间有没有再加上一个什么换行符号的话，特别注意哦，记得那个是在模拟 Auto 加 Enter 是就是 ASCII code 哈字元里面的第十个位置，就是字元码里面的第十个位置。那这个部分可以查一下内码了哈，它里面有相关说明。那如果说要输出是内码的话，你可以记得一个函数叫做 char 这个 char 的函数啊，就是输出什么根据您的什么电脑的字元集传回代码所对应的字元。那 Auto 加 Enter 代表的就是第十的那个位置，他会关号之后问你说你那个号码是几号，那你给他十号，他会帮你模拟什么 Auto 加 Enter 的动作。 OK， 那最后的话呢再把 End 串接起来。 OK， 所以基本上呢我们是在这里面加上一个什么 char10 按打勾，他就会模拟什么在输出的时候呢顺便帮你加一个什么，有没有 Auto 加 Enter 就在这里了。所以这个换行呢就是基本上我们就是在这中间加上一个 Auto 加 Enter 就 OK 了，就是这个好，那点两下自动怎么样的就帮我填满，往下填满填满之后的话，各位可以看到基本上这个地方全部都一次做完了。 OK， 这里的话我想各位试试看那另外就是说那个血型部分有没有这个公式已经里面已经帮各位做好了，所以不用做啊。如果说你自己要练习的话，你可以把它删掉，删掉之后上面当然没有了。那这个怎么做出来的？选取这个地方有没有？从栏位名称不要选到，选 A28 一直到这个 ABC C31 这个范围，定义名称输入什么呢？输入血型两个字。这样子的话呢，以后那个对照表就建立起来了。所以以后各位要自己建立什么呢？血型血型 OK。如果各位要自行建立什么那个对照表，按 F3 会出现的话，记得就是用这个方式按确定。那各位可以看到在名称管理员里面就有一个血型，它定义的就是这个范围这个是要自己去建的。那你会想说老师，那为什么你刚刚用有个方法有没有用什么从选举范围建立嘛？特别注意如果说你那个栏位名称上面已经有的话，可以用什么从选举范围建立。但是如果没有，像这个没办法，你就变成什么？自己要选完之后，给他一个名称，就必须用哪一个呢？定义名称，给他一个什么叫血型，他就自动把这个范围叫血型了。这个用的几率非常的高，因为如果你有比较复杂的对照表，假如你每一个都要选你一定会昏倒。但是用了定义名称之后呢，以后就按 F3 就搞定了。好，特别重要，这个也是一个资料库的观念，资料库也是去关联到某一个范围，抓到应该要的结果回来。如果说你要处理大量资料，不用名称范围一定会昏倒的。OK， 这里的话，我想各位试试看这个是定义名称的部分，来画面还给各位一下，试试看就是利用我刚刚讲的部分完成就是血型分析的部分特别重要，第一步，请各位把就是那个。
范围哈，就是我们那个列高哦，特别知道列高调整到80，从第六列一直选到第25列，好，把它选起来之后的话，去按右键哦，直接列高大概是80，再来里面的字哈，把它改小一点，不然的话将来你输出的字会太大。还有就是说要能够折行的话，它那个有一个叫自动换列要打勾，否则的话你这个会做不出那个效果出来，试试看。